大家好，我是武夷黄药师。运动即良医，运动即良药，不一样的良医，不一样的良药，把你带入全人健康的世界。下面我们做八段锦里边的五劳七伤往后翘。我们接上一个动作是调理脾胃虚单举的最后一动作啊。然后右手从前方缓缓下降，然后重心上移的同时，以大拇指领，身体向上的上起的同时，大拇指领着旋转外旋，然后先左，然后头转正的同时，双手旋内，重心下移，双手下按，然后重心向上移的同时，以大拇指引领外旋。转正，双手翻掌向下，下按，上起。动作要领：我们在旋的过程中，往后瞧，瞧哪里呢？瞧大家的膏肓穴。膏肓穴在你的肩胛骨两个肩胛骨的中间，在膏肓穴。在两个地方。我们向左看的时候，你的眼睛的余光要照着你的膏肓穴，同时大拇指和小拇指用劲，向外旋。然后头转正的时候，把目光收回来，向下按，按的时候还是掌根用力，上提。用你的余光看着膏肓穴，同时大拇指和小拇指领着向外旋转，转正，收回，下按，上起。在看你的膏肓穴的同时，你两个肩胛骨相对，两个肩胛骨要向里边合拢。向里边合拢，然后肩胛骨打开，下按，上提。看的过程中，肩胛骨相对，看着膏肓穴，转正打开，下按。呼吸是，当我们起的时候吸气，看的时候呼气，然后转正的时候停顿，然后下按，然后起的时候再吸，向后看的时候呼，停顿，然后起的时候吸，转的时候呼，吸气，呼气，好，这是